你这娃子真好骗，我可算是弄到这宝贝了。你咋还没走？你不会是想要回这宝贝吧？不害臊？你快快快走！真本事不大，心脑太贪了。别滚开！不害臊！别滚开！不害臊！ 还想要宝贝吧？赖皮，不知羞！这样啊，我也不能白给，你过会再来，拿灵运来换。甭急，也得让我准备一下吧。